这辆白色 C260L， 徐先生买来花了36万，目前才开了300多公里。徐先生提供了一段手机录制的视频，视频中发动机启动之后出现了他所说的异响。早上启动就有嚓嚓嚓这种冷车的启动异响，当时怎么发现的？就停在院子里面，就静悄悄的时候打火启动，然后发现了噪音，如果大地方还听不到。您说的这个发动机异响的这个情况是偶发性的呢，还是说是？每次都有，每次打火，早上冷车的时候，每次打火都有，不是说。比如说您现在这个上车打着火，会有这个声音吗？现在没有了，热车之后就没有了。现场，徐先生发动车子，发动机发出的声音，他觉得也是有问题的。感觉像拖拉机这种呼噜呼噜噜噜噜噜这种，是吧？我觉得就是这种。徐先生说，发现异响之后就联系了销售，提出退换车。四 S 店说是要更换一个反正中央调节器，还有一个凸轮轴这种之类的东西，反正他们的专业术语我们也说不清楚。反正有是有，他这样子介绍说，厂家建议这样子。初步检测啊，就是电脑检测以后，应该是那个调节器啊，那个电磁阀的一个小故障，那也可能是内部的一个质量问题引起的。还有凸轮轴。凸轮轴倒不需要，就是里面一个电磁阀，凸轮轴上面的一个电磁阀。这位顾总表示，从现有问题来看，达不到退换车的要求，只能维修。那尽量让客户满意。目前我们是这样啊，也是等客户认可。我们再抛任何的东西，其实客户不认可也没用。现场沟通后，双方达成了一致。顾总表示，等负责徐先生的售后经理上班之后，就可以安排对车辆进行维修。要报黄检记者报道。